谁懂？朱旭丹的炫娃人设算是被他家招财和傻飞焊得死死的。微博炫、直播炫，我可是猫狗双全的人哦。采访炫，我一只狗，2只猫。什么高冷女神？这分明是3胎家庭的骄傲老母亲呀！就连路过的小猫也得来上2口。我家里有2只猫，1只狗，太可爱了。我的小狗是马尔济斯，就这么大吧。然后我还有2只猫，1只缅因，1只布偶。你坐在家里的地毯上，然后猫猫狗狗在你旁边的时候，然后你就开始给它们分发零食，它们在吃的时候，哇，好幸福！不仅直播洗猫，还在节目里也是戏上猫了。上一秒还在夸猫猫好可爱呀，好可爱。下一秒直接起身上手了。猪猪，你是懂猫猫的妙语，手慢无的，甚至还给猫猫喂了泡菜爱心冻干吃，看给猫猫吃的开心的，感觉在看沉浸式猫猫吃播。猫，这小冻干怎么这么好吃呢？原来帕特爱心猪食冻干是有8:1:1的生骨肉配方，不仅有骨有肉有内脏，还超级营养的，完全符合猫咪的饮食天性，营养又美味，怪不得嘎嘎炫呢。不敢想做阿姐的猫得有多幸福啊！吃得好还有阿姐的亲亲。